他是少年张三丰中的头号反派逍遥王，是03版倚天屠龙记中猥琐好色的陆战客，也是庆余年中一出场就给了长公主一巴掌的红公公。在荧幕上他演变各种各样的反派角色，凶狠的长相，阴险的眼神，不怒自威的气质让人瑟瑟发抖，更与季春华合称为冷面双侠。但在现实中他的性格温柔至极，年轻时更是英俊帅气，妥妥的一位奶油小生。前后反差如此之大，他中间到底经历了什么？今天叫我们走进金牌反派杜聿明的传奇人生。1958年，杜聿明出生在河北的军人家庭，虽说父亲是一名军人，但从没有严格管教过他，这也让杜聿明度过一个幸福安逸的童年。上小学时与家人一起搬到北京居住，因为受地域文化的影响，杜聿明喜欢上了京剧，每当母亲在家中播放戏曲，他都会打起12分精神认真听，并想着有一天自己也能站到舞台上表演。父亲原本想着让他长大后子承父业到军队锻炼，但看到儿子如此喜欢戏曲，而且有很强的表演天赋，杜聿明12岁时，父亲就把他送到了中央武器艺术大学做一名京剧武生。在这里他把自己的聪明才学发挥到了极致，能歌善舞，刀枪剑戟样样在行，班上的老师都认为他将来定会成为名角。可人生就是这么不按常理出事，80年代初期，香港著名导演张彻打算拍一部以上海滩为题材的电影，并尝试找个有武术功底的新人出演主角。随后张彻便来到了戏剧学院，此时正在台上专心练功的杜聿明让他眼前一亮，英俊帅气的外貌，能文能武的灵气与自己的爱徒狄龙极为相似，张彻就认定他就是最合适的人选。而杜聿明本身就喜欢表演，也特别喜欢尝试新鲜事物，所以当张彻邀请他的时候，杜聿明果断答应下来，接着就出演了大上海1937中的杜月笙一角。事实证明张彻的眼光没有错，虽然杜聿明是第一次接触演戏，但他本身自带的温文尔雅的气质与人物形象不谋而合，电影上映后广受好评，更是拿下了全国电影拷贝出售量第一的成绩，与当年李连杰的少林寺不相上下，用了300多拷贝，那个等于是一个天文数字啊，就跟那个少林寺差不多，少林寺也是300多。而杜聿明也成了家喻户晓的硬派小生，为了专心培养他，张彻经常把杜聿明带在身边学习。在电影《过江龙》中，不仅让他客串一角色，还为影片担任武术指导。可没想到，就在杜聿明事业走上升期之时，命运给他开了一个天大的玩笑。1988年，在电影《过江龙》的宣发过程中，杜聿明突然患上了怪病，3个月内头发全部掉光，开始掉头发，迅速在2-3个月之内掉没了。彼时虽说杜聿明一夜之间从一位京剧武生转变成无人不知的人气偶像，但他深知自己并不是专业演员，还有很多不足之处。随着接到的影视剧越来越多，巨大的压力使杜聿明变得焦虑不安，也是从这个时候开始他开始有掉头发的迹象。起初杜聿明并没有在意，认为这就是过度劳累导致的，但他小瞧了连续30天连轴转工作对身体的超负荷压力，在家休息了一段时间后也不见好转。有一天杜聿明无意在镜子中能清楚看清自己的头皮，这时他开始慌了，我就看见那个头顶能隐约看见头皮了。于是杜聿明推掉工作，开始访问各地名医偏方吃中药用催发剂，可情况依旧不见好转，最后医生的一句无药可救彻底让他失去信心。所以没有任何可以对症下药的时候让你恢复过来。没过多久，不仅头发掉光了，他的眉毛和眼睫毛也都慢慢脱落。20多岁的一个俊俏小生，如今长不出头发，这换谁也都无法接受。杜聿明开始变得堕落、自卑、不安，每天把自己关在房间，不肯出门。对于前途，他更是看不到任何希望。反正是对我当时打击很大。而后来，杜聿明能继续在影坛打出一番天地，还要归功于他的恩师张彻。当时张彻正在筹拍电影《西安杀戮》，听闻杜聿明的情况后，便写信给他：“我不管你头发长得如何，但这部戏还是由你来出演。”在妻子与恩师的劝说下，杜聿明重拾信心。在《西安杀戮》这部电影中，张彻特意为杜聿明设定了光头土匪的角色，全片只有他一个光头形象，脸色暗沉，眼神阴折，杜聿明可谓十分抢眼。从此光头反派就成了他的特色，在很多导演眼中，杜聿明就是最佳反派人选。而他也明白了自己可以走不同路线，先后出演了《江湖奇兵》《西行平妖》《神通》等多部经典影视作品。等到张彻退出影坛后，杜聿明便回到内地发展。2001年，受到管虎导演的邀请，杜聿明出演了电视剧《黑洞》中的冷面杀手陆新明一角。剧中他用尽各种阴险狡诈的手段，让更多的观众熟悉了他。随后杜聿明又出演了《少年张三丰》中武功高强的大反派逍遥王。两力我来教训你。还有《倚天屠龙记》中猥琐好色的陆战客，可谓是不少观众的童年阴影。
谁呀？师哥，是我，开门呐！什么事啊，这么急？我在练功，别来打扰我。除此之外，杜聿明还出演了邓超版《倚天屠龙记》中野谷一仙胡青牛，曾舜晞版《倚天屠龙记》中他又摇身一变成了少林高僧杜鄂，可谓是《倚天屠龙记》的资深玩家。而作为一名武打演员，拍打戏受伤更是家常便饭，眼睛受伤、跟腱断裂、手臂骨折等都是他亲身就经历过的。最严重的一次则是拍《天地英雄》的骑马戏份时，因为马跑的速度过快，整个人直接甩了出去，以至于锁骨周边的软组织全部断裂，至今还有很严重的后遗症，整个这个左肩是翘起来的，我到现在都翘起来了。万幸在哪儿呢？我不是这个颈椎这么着脑袋着地，我是肩着的地，对，还好，颈椎要着地就完蛋了。杜聿明受伤了，可电影拍摄进度不能停，而他又坚持不用替身，休息了几天后，他便带伤回到剧组，忍痛完成了拍摄，以及拍《庆余年》时，即使当时杜聿明已经61岁，剧中的打戏部分也全都是亲自上阵。几十年的武行演绎，使杜聿明身上留下了无数病根，而观众对他的印象也停在了反派专业户，以至于在现实中还曾被人认为是经常带头打架的混混，被送进了派出所。因此，他决定不管怎样也要演一次好人，来挽回自己的形象。2010年，杜聿明在电视剧《雪豹》中演了一回正面角色，剧中他饰演的清风寨大当家，匪气十足却重情重义。《雪豹》已经上映就深受好评，然而很多观众对杜聿明却深信不疑，都认为他一定还是大反派，最后肯定会叛变。因此，杜聿明不再挣扎，又回到了反派的阵营。其实，杜聿明也只是坏在荧幕上，现实中他在圈内的风评非常好，对妻子张艳茹更是好到了极致。杜聿明与妻子是青梅竹马，从校园情侣一路走到家庭。婚姻非常幸福。当时杜聿明掉光头发处于阴霾之时，妻子放弃自己的事业，全程陪在他身边，不离不弃，帮他走出困境。我就是不给他任何压力，就是在我内心深处，就是我的老公在我心目中是最帅的。俗话说真心换真心，杜聿明还曾在节目中做出假设，如果有一天他们离婚了，也要看看妻子的下一任是什么样的人，能否有资格陪他过下半生。单凭宠妻这一点就能刷新观众对他的固有印象。结婚多年，杜聿明心中一直有个遗憾，那就是当初没能力让妻子穿上婚纱，没能力给他一个婚戒。于是2021年，为了庆祝结婚37周年，杜聿明为他补办了一场浪漫的婚礼。张艳茹穿上了白色的婚纱，在众多好友的见证下，杜聿明单膝跪地给妻子戴上了亲自挑选的钻戒，弥补了他此生最大的遗憾。他们彼此都认定对方就是陪自己走完这一生的人。23岁的时候说爱你一辈子，在今天我证明了这一次，80岁的时候我会再向你证明，把后半生还像现在一样走得更好，相亲相爱，互相相伴，白头偕老。光头偕老。光头谢了。如今已经60多岁的杜聿明依旧还活跃在荧幕之上。前不久上映的《梦华录》，他还饰演了雷静一角。尽管出道近40年，仍然是配角，但对于他来说，只要以认真敬畏的态度做好自己热爱的演艺之路，就算永远不能以主角的身份站在颁奖台上，也无怨无悔。最后也愿他身体健康，为我们带来更好的作品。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如果想了解的人物故事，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让我们下期再见，拜拜。